的，你们回去。我要进去，放开我！外面什么情况？顾局长，外面是位小朋友，他想问一下。为什么不阻止他？我刚才在忙其他客人的事情。让我进去！我现在就请他离开。小朋友，驾驶舱是不能进去的，知道吗？我们快回座位上，妈妈找不到你会担心的，好不好？周周，你在这儿干什么呢？啊？我要开飞机。快跟妈妈回去，乖。不好意思啊，我扶您回去。慢点儿。哎呦，吓死我了！哎，机长，你遇到过劫机吗？没有，那要是真遇到了呢？按既定流程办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我们的飞机即将开始下降，请您收起小桌板，调至座椅靠背。请您再次确认您的安全带扣好系紧。请首先暂停使用，谢谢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our airplane is descending. Please stow your tray table and adjust your back to the upright position. Open the window shade. 我们只是经停一下广州，稍后会继续飞往吉隆坡的。经停啊！刘文姐，帮我拿瓶水，谢谢。好。妈妈，你没事吧？别怕，女士，我会一直陪着你的，直到飞机降落。到达广州白云机场，请目的地为广州的旅客，您带好您的所有行李物品，前往候机楼办理出境手续。你慢一点，小心脚下。哎，慢一点，慢一点。哎，先让我休息。王女士，你别急，我先缓一缓。还好吧？先缓一缓。我要开飞机，我要开飞机。小朋友，驾驶舱是不能进去的，知道吗？我要看，我这样开飞机。哎，周周，不能乱跑，知道吗？我要开飞机，我都不会开飞机。怎么了？孩子的母亲有严重的恐飞，刚刚起飞降落的时候都非常紧张，孩子的情绪可能跟母亲的状态有关。我要开飞机，我要开飞机保护妈妈。周周，过来过来，里边你不能进去的。我要开飞机，只有我才能保护妈妈。那这样吧，我带你进去偷偷的看一眼，好不好？不可以，这违反运行手册。运行手册只是说无关人员不得进入驾驶舱，没说不能看一眼驾驶舱。走。周周，扶好。你看，这就是驾驶舱。这个左边呢是叔叔坐的，右边是我坐的，我们俩都可以这样一起开飞机的哦。坐一下，你过来。我跟你说啊，那个叔叔别看他一副臭脸，他技术可好了，他是我们公司最棒的飞行员，没有人可以比得过他，除了我。我呢也开了7、8年的飞机了，是不是比你岁数都大了？我今年6岁，是吧？那你怕什么呢？我们会保护好你和妈妈的。那为什么飞机会抖？妈妈怕抖。你坐过汽车吧？你坐汽车的时候，是不是有时候也会噔噔噔？对，你太聪明了。那是因为汽车压过了马路上的一些小坑坑，飞机也是一样的。它在天空中也会遇到一些空气做的小坑坑，所以才会这样抖啊抖。但是呢，飞过这一段就好了。所以不要害怕，不管你跟妈妈想去哪儿，我跟叔叔都可以带你们过去。我想去，想去哪儿？我想去找我爸爸。好呀，没问题。爸爸在哪里？
不知道，妈妈说我在妈妈肚子里的时候，爸爸就去另外一个世界了。其实我很想他，很想去看他。你们都在天上飞，一定能找到我爸爸吧？来，我告诉你爸爸在哪儿。闭上眼睛。你认真的看，是不是能看清爸爸的样子啊？他可以给你讲故事，给你唱歌，骑在爸爸的肩膀上，就能看得很远很远。每当天上有飞机飞过，你都会追着跑，骄傲地跟所有人说：“那是我爸爸开的飞机。”我爸爸要开飞机。爸爸不在身边，所以你要成为男子汉，像爸爸保护你一样保护好妈妈，能做到吗？我会好好保护妈妈的。我现在要保护妈妈。妈妈，好宝贝。刚刚那小孩还挺乖的哈，我好像第一次听你说这么多话哎。你怎么了？我看到放心给的预计离场时间大概半个小时。你真的没事儿？不想说就不说吧。还有半个小时，干件大事。咱俩一人一半，分工合作。那位母亲不是孔飞吗？对于孔飞的人来讲，安慰什么的其实没有什么用。是的，只有让他了解飞行原理，才能真的克服恐惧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我们的飞机即将起飞，请您再次确认安全带扣好系紧，手机及其他电子设备处于关机状态或飞行。妈妈，我们不用怕，谢谢。我要相信飞行员叔叔阿姨。我考察过，他们还行。好，妈妈知道了啊。哎，回去坐吧，你也系好安全带啊。小朋友快坐好，姐姐帮你系一下安全带。不要，我要自己系。女士，这是机长让我交给您的。第一张请在起飞前打开，第二张请在落地前打开。哦，好，谢谢啊。有什么需要随时叫我。当你感受到飞机的倾斜，这就是初始爬升状态，也就是我们飞行员手动操作的时候。
海星伦，请放心，我们一个人操作，另一个人检查和确认，不会有任何疏漏。大约30分钟后就会上升到巡航高度。感觉飞机声音变小了吧？因为我们不再需要那么大的推力，我们会接通自动驾驶，这可远比人飞的要平稳。这段时间您可以好好享用美食，看看风景，就当是带着宝贝在云端上漫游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我们的飞机即将着陆，请您再次确认安全带扣好紧紧，手机及其他电子设备处于关闭小朋友，收起您的小手板，谢谢。Our airplane will be landing. Please make sure your seatbelt is securely fastened. Thank you. 下降中，因为气压，耳朵可能会不适，只要做吞咽的动作就能减轻。不久后，您会听到声音，感受到地板下有东西震动，这是起落架，就是飞机的轮胎放下了，将进入最后的着陆。如果天气正常，优秀的飞行员一般落地会非常轻，甚至感觉不出落地的状态。祝贺你，王女士，带着宝贝儿子完成了第一次在3万英尺上空的旅行。希望在未来你会爱上这种感觉。慢走，慢走。这里，再见。慢走。郝女士，哎，你感觉好点了吗？我现在感觉好多了，真是谢谢你们啊！没事。我们在等机长。你们好。那个刚才我真的是太害怕了，谢谢你们啊！不用害怕，女士，有人算过呀，就算每天坐一次飞机，也要3223年才能遇上一次灾难。所以啊，就连洗澡被呛死的概率，都是飞机失事概率的20倍。哎呀！但是的确也有数据统计过，飞机是全世界最安全的交通工具，它的安全性比火车要高18倍，比公交车要高出20倍。这样。对呀，我跟你说啊，坐飞机最危险的时刻，其实是您来机场的路上呢。其实之前我知道自己恐飞的，孩子看到了他爸爸在吉隆坡工作时候照的照片，非要过去看看。我以为咬咬牙就能挺过去的，谁知道搞成这个样子啊！对了，以后每次坐飞机的时候，我都会带着这2张纸，很管用的。我长大也要开飞机，带着妈妈飞。你们可以教我开飞机吗？可以呀。哎，那我问你一个问题啊，如果你只能选一个人做你的老师，你是选他呢，还是选我呢？姐姐，哥哥，我要你们俩一起。我要跟你们拍照。好的，过来，我们来这边。哎，顾教员，来呀！我就不拍了。哎，小孩的心愿嘛，来。哎，夏芷，拿我手机拍一个。好。来呀，小朋友，拍照片。
啊，稍等一下。来，戴上这个。好，看这里，3、2、1，茄子，好精神啊！好了，帽子可以还给我了。周周，这个飞机模型送给你，我们大家呢就等着你长大，一起坐你开的飞机喽。好，谢谢阿姨。不客气，抱抱。那我们就走吧，你们是不是也应该下班了？我们还得原路返回，到家可能就半夜了。哎，那真是太辛苦了，给叔叔阿姨再见。再见。再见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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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慢走啊！麻烦你们了啊！来，再见，再见。回程的航路可真够颠的，我这脖子都快散架了。我这儿有膏药，我给你贴一下吧。谢谢乘务长。不客气。啊，我发现你很喜欢小孩哎，您的孩子几岁了？我没孩子。为了事业放弃生育，您很勇敢啊。贴这儿啊。不是我放弃，年轻的时候忙着工作，和老谢又经常分隔两地，就错过了。有时候我看着老谢，忍不住会想，如果我们有个孩子，是会像他多一点，还是像我多一点？所以说啊，这不管是男人还是女人，事业虽然很重要，但不是人生的全部。你现在还年轻，还有很多选择在你手上。谢部长，谢机长，这么巧啊，家里都碰不到你，在这儿碰到了。1个小时前就落地了，等你呢。走吧，回家我给你煲汤喝。别，太晚。哎，把箱子给我。那我们走了。再见。慢点。哎呦，怎么样？听说你一直跪着抱那孔飞旅客呀，是不是姿势不舒服，所以才抽筋呢？飞机上还好，现在突然开始疼了。哎，你别等我了，你不是还约了陈小姐吃饭吗？但你这样，我怎么能放心呢？你站起来，你站直，你站直。哎，好一点吗？哎呦，怎么了？啊，顾机长，哎，宇航他腿抽筋了。严重吗？要不要去看看航医？没事儿，过会儿就好了。你们住在一起吧？啊，我送你们回家吧。不用了。谢谢顾机长，哎，你人真好。哎呀，我正愁着呢。走吧。走吧。啊，不过顾机长啊，我是没有这福气蹭您的车了，我还有饭局呢，你们先走吧。慢点。那我们先走了。一路上小心。
没想到你这么喜欢孩子呀。嗯，孩子。哦，我是觉得他还挺可爱的。得了吧，我看宇恒应付个孩子，半条命都快没了。我呀，坚决不生孩子。清汤这边谢谢。你不是只爱重麻重辣吗？最近打算换换口味。那啊，我不喝这个，我喝白水。说白开水没味儿吧，其实也挺有味道的，还蛮好喝的。你说什么绕口令呢？你不是最爱喝可乐了吗？谢谢。不客气。南天哥辛苦了，喝口水。我不喝饮料，谢谢。脸抽筋啦？笑啥？你觉得顾南亭怎么样？他今天是不是又在假日仓折磨你了？唉，你也别太怪他，你呢，只是恰巧赶上了顾机长傲娇的一面。其实呢，他还有闷骚的一面。听你这么一说，好像真的是有那么一点点呢。何止是一点点儿啊！你看啊，他明明很在意雨禾，但从来都不在外人面前表现出来。你不是说宇恒是一头热吗？情况不一样了。你刚还没来的时候，我跟宇恒在公司门口，宇恒腿抽筋了，你都不知道顾机长有多着急呀，主动要送宇恒回家，还故意说送我们回家，这不是明摆着要暗示我，让我赶紧消失吗？那我今天晚上是不是得晚点回去啊？要不干脆直接住你家得了。你说这万一人家顾机长晚上留我家了呢？你想太多了吧？唉，其实我特别希望他们俩能好好在一起。你想啊，如果顾机长能被宇恒这样的软妹子好好的给宠爱着，说不定就会慢慢的升温，以后呢也不会对下属那么苛刻了，这样不是对你大大的有利吗？猪脑好了，图博。好。干嘛呀？还没熟呢。你不是要吃白汤吗？白汤不适合我。他明明很在意雨禾，但从来都不在外人面前表现出来。宇恒腿抽筋了，你都不知道顾机长有多着急呀。那我今天晚上是不是得晚点回去啊？要不干脆直接住你家得了。你说这万一人家顾机长晚上留我家了呢？